任凭风狂雪火，珍惜你爱的承诺，让我看到了阳光闪烁，爱的发着光。说起刀郎，许多人就会想到那英等人他们的骂声，但是最好的反击就是用实力证明自己。相信70后、80后的人一定记得，当时大街小巷，不论是买 CD 的景观夜市、商场、超市，全是刀郎的歌曲。下面就一起来听听吧。忘不了把你搂在怀里的感觉，抵挡在心中那份火热。2002年的第一场雪，来华语十大经典歌曲之一，刀郎也是凭借这首歌爆红。在听时，一种思念涌入心头，勾起了往日种种的回忆，触动着我们内心深处。2002年的第一场雪，只留在乌鲁木齐难舍的情节。你像一只飞来飞去的蝴蝶，在白雪飘飞的季节里。我确定我就是那一只披着羊皮的狼，而你是我猎猎物，是我追你的羔羊，我抱着同伴独自流浪。之后为谭咏麟写的两首歌《披着羊皮的狼》和《长不出的告别》红遍大江南北。我确定你就是那一只披着羊皮的狼，而你是我的猎物，是我追你的羔羊，我抱着同伴独自流浪，就是不愿别人把你分享。还记得你答应过我，不会让我把你找不见，可你跟随那狼归的候鸟飞得那么远，爱像风筝断了线，拉不住你去。经历22个城市的试听，由60000人投票而出，唯美中带着凄凉，是对生活的理解，将那份相爱却不能相守的表达的淋漓尽致。在国内有多红已经不用多说了。这首歌《西海情歌》更是在柬埔寨火得一塌糊涂，听了这个版本被网友称道有毒，表示中文实际都难跟上。东北帮民桑沙全国帮门门边里里来白比妹的妹哥不真正甩肉色漂亮滚门呀路哥去路你一门带了帮中不哭了I feel so happy when I'm thinking of you. To have you close to me, near and around me. 为了致敬刀郎，瑞典歌后翻唱英文版的2002年的第一场雪，简直美妙了，经典很有味道。Will not keep from dreaming. One day will come when the day's getting colder.I think of you and your love will surround me。 刀郎也没有辜负大家当年的期望，用实力深深打了那英的脸。对唱。